这个货以后拆开包装，然后有一个锅包鸡罩的，那个线对子。 立板立板放在这个位置，然后这金属，然后把长挡板挂在这里面，然后它转一圈，把这个螺丝，这个挡板啊调到最后面。 箱子打开，这边有三个螺丝，然后这三个螺丝上到这里，然后再上一点，然后再把这个东西放上去。 然后一根单线，单线是接在这里的，然后把这个再打开。其实什么？然后红色对红色，黄色对黄色。 把盖子盖上，盖上之后一定要注意这个要踩到这个线。哇，还有这个光杆，光杆这个螺丝，在这里面，把这个螺丝打开。你看有两个直接，还有两个小螺丝，然后这直接就是插这里的。折的话它就不通气了。然后这光杆，这是光杆头，这光杆头朝外，这么放进去。 上去的时候，这尽量拉到了，对，就有准备。把封包机箱子里的油杯装在封包机的这个位置。对，头疼。哎呀，没事。 然后把这个温度养严，养严之后呢，下面我还有个什么？上面下面有个那个什么？有电源键，当时火箭 L1、L2、L3 是单根火箭 ，A4 一根连线。
就是这样。当中，这个白套往里面按，这块往外拔，然后就插在那里。好，这块放在这里。然后把这根线剪断，拿剪刀剪断。主气管八毫米的这个气管啊，我就插这里就行，这是主气管。然后气压调到四个压，压力表调四个。这个调压力的话，就是把这个盖儿调到。就是顺时针转压力大，然后逆时针转就是压力小。然后咱穿线的话，就面线从这里下到这个口，从这边绕半圈，然后进到这个口，这里面还有口，然后插到这个针里面。这个针如果是在里面的话，调一下这个皮带轮。这个针出来了，然后穿完针就直接拉下来就可以。然后底线是按这个口进去，然后从这里绕半圈，这个脚往外拉，然后往这搬，然后进到这个点，然后这个。来这个特点，这边很用，穿到这个眼，穿过去之后，这边侧面还有一个眼，然后你要从里边掏出来，来放好了。加油膏加那个高级缝纫机油或者变压器油，加油的话就主要加这里，把这个。OK， 这里面有个铜轴，就打两下就行，不要打太多。然后还有这里，然后还有这个地方，连杆这个地方，还有这个地方，还有这个地方，像这种有棉花的地方，就是连动杆。然后这里，还有这里，还有这个刀这里也要打油。还有上下滑杆，油壶把这个转开，从这里面打油，打满对，打满之后把它立起来，它就放油了。然后立起来放油，这三臂跟那个两臂打开，然后这个杆是控制胶带嘴的，来了它就，然后这边这个。这是控制冲击自满转的，然后上线之后看一下这个冲击自满转，然后你找个纸盒试一下这个冲击自满转，如果要是纸盒往里面刺的话，就不正常，气线插反了。这个刀片如果要是吞进去的，那就说明气线插反了。然后这里这个气线需要倒一下，上下换一下。对，你演过啥？你演过去。正常情况下，这刀片送完去之后，这刀片是回去的。送完去之后试一下这个风暴机的正反转，拿个纸壳，如果这个纸壳往前倒，它就是正常。这个是风暴机的开关，把风暴机开关主要不是往上，往往哪打就开了，往这打就关了。打穿线的时候，一定要把它关上。然后把这边电关掉，就这样。对，然后下班走了。下班的时候啊，用气枪吹一下这里面的灰尘，那个主要就是这个连动轴里面的。吹完之后，每个连动轴要打一下油，清洗一下。还有这个刀片这里也要吹一下。然后调一下这个风机的高度啊，就把这里面这个顶丝啊给松一下，里面这个新型顶丝，还有后面还有一个。然后那直接转这里。